因果轮回真的存在吗？自古以来呢，对于生死呢，人们就一直在探讨。不管是东方还是西方的圣人啊，对这些问题呢都有深入的了解。比如说中国的圣人孔子呢，他老人家呢也是相信有轮回的。因为孔子在注解《易经》当中呢，他就讲了这样一句话叫做"精气为物，游魂为变"。那游魂呢，指的就是人还没有投胎之前的那种状况嘛。而精气呢，是指父母血气的结合，变胎儿以后呢那种状态。人这一生呢，身旁最亲密的人曾经都出现在自己的前世里面，这有没有可能呢？而且呢，和你的关系还很不一般。今天呢，我们就来讲一讲爱人的前世。以下的故事呢非常玄幻，大家不要太当真哦。Hello， 大家好，我是宇哥。好，大家好，小唐。在1980年的某一天呢，一名叫凯瑟琳的漂亮的金发美女正在一间心理治疗室里面现身。医生呢名叫布莱恩·威斯。凯瑟琳呢今年27岁患有严重的焦虑症。在他的医生好友爱德华的建议下呢，他就向这个威斯博士呢寻求精神方面的帮助了。而威斯博士呢被同行强烈的推荐也不是没有原因的，因为他的简历太好了。他成绩很好，拿到了哥伦比亚大学的全额奖学金，还考上了耶鲁大学的医科大学。他毕业后进入了纽约大学的贝列佛医学中心实习，之后又进入了多个知名的医院。如今呢，他在迈阿密的某间医院担任精神科主任，发表了40多篇论文，拥有一个幸福的家庭和2个可爱的孩子。威斯在第一次看到凯瑟琳的时候呢，并没有意识到自己会在这个18个月的治疗期间呢改变自己的想法，还彻底的改变了凯瑟琳。之后呢，他还专门写了一本关于这方面的书呢，记录了整个治疗的过程。而凯瑟琳因为患上了严重的恐惧症，去找精神科医生。她呢，居然害怕被水呛到，害怕吃药，害怕黑暗，害怕飞行，害怕死亡。也就是说，她没有不怕的嘛。到了后来呢，她已经变得有点变态了。为了让自己有安全感呢，她不得不睡在一个大衣柜里面，就不睡在床上。即使是这样呢，她还是常常从可怕的噩梦中醒来，然后就整夜的失眠。威斯听了凯瑟琳的情况之后呢，对她的病情呢也有了一定的信心。毕竟他已经治疗过很多这样的病人了嘛。他没有给凯瑟琳服用安眠药，因为那只是暂时的，并不能解决问题嘛。如果想要彻底的治愈他的焦虑呢，就得找到凯瑟琳记忆当中让他心神不宁的东西。可是在凯瑟琳的印象里呢，他并没有任何的童年阴影能够让他产生这样的心理问题。那么在威斯医生的好言相劝之下呢，凯瑟琳呢就渐渐的打开了自己的心门。他就想起了自己小的时候呢，也想到了自己喝得烂醉如泥和争吵不休的父母。他说他5岁的时候就被人有一次从背后推入了泳池，一直到成年以后的求学以及工作生涯。所以凯瑟琳有些不好意思的说出了自己的男友呢是个有妇之夫，他的名字叫史东华，是个医生。他们2个人经常争吵，可是凯瑟琳却发现呢，她无法离开她的男朋友。凯瑟琳在接受了更多的治疗之后呢，开始慢慢变得温柔起来了。但是她的恐惧症与担忧呢却没有丝毫的缓解，这让威斯医生呢感到很沮丧。凯瑟琳就说呢，有一天她和这个男朋友史都华一起去了一趟医学会议，途中他们还顺便看了一次本地的这个埃及文化展览。其中一位导游呢正在向他们介绍这个文物的时候其中有一段说错了，结果就被这个凯瑟琳呢一句话给纠正了过来，而且这个凯瑟琳还说的头头是道，都很正确，就把导游呢和凯瑟琳自己都给吓了一跳。回来以后呢，凯瑟琳就主动的要求接受催眠治疗，而她之前是抗拒的嘛，因为她很好奇为什么自己从来没有在书上看过有关于埃及的内容呢，却能够随心所欲的说出这个问题的答案。而这个展览馆里面的东西还给她一种似曾相识的感觉。于是呢，这个威斯医生就决定对凯瑟琳呢进行催眠治疗。催眠一开始呢就取得了一些进展。催眠中，凯瑟琳就告诉了医生许多关于童年的秘密，这些秘密她通常都记不起来的。可是她的焦虑呢却一点都没有减轻。凯瑟琳说真正有效的催眠治疗法呢是在第2次才开始的。当第2次进入催眠的状态的时候呢，凯瑟琳就说我看见了白色的楼梯通向一座高楼，这是一座没有走廊的高楼。我穿着一身粗布长袍呢，一头金色的长发被梳得整整齐齐。我的名字呢是阿朗达。18岁的时候呢，我生活在一个没有水、非常炎热、非常荒芜的山谷之中。在那栋楼的正前方呢，我看到了一个集市。那是1863年的时候每个人呢都把篮子架在肩膀上行走。这里还有一口井，没有水，水呢是从山上流下来的。而凯瑟琳最早回忆起的前世呢，是19世纪的某一世的生活。当威斯医生听到了这句话的时候他就大吃一惊因为他在之前接受过催眠治疗的患者当中呢，似乎没有人能够回忆起上一世的记忆。他急忙的就叫这个凯瑟琳往后推几年，让他回忆起自己当时长大一些的情况。
然后凯瑟琳就说呢，她说她在一条长满了树木的这个石子路上看见了煮饭的炉火。她说我披着一头金发呢，身穿厚厚的褐色长袍、凉鞋。她说这里太热了。我还有一个叫克里斯塔的女儿。她说我这个女儿她就是 Rachel 呀。那 Rachel 呢，就是凯瑟琳现在的这个现实生活当中的外甥女，而两个人的关系还很好。在回忆中呢，他们就遇到了海啸，海啸的巨浪而来呢，把树木都吹走了，他们无处可逃，最后只能浸泡在海水当中。他说海水太冷了。他说我下定决心呢，想要把我的女儿呢救出来，但是我做不到，我被海水淹没了。凯瑟琳气喘吁吁地说我无法呼吸了，无法吞咽，我怀里的孩子呢也被冲走了。凯瑟琳的呼吸再次变得很艰难。突然之间呢，他整个人都放松了下来，呼吸呢也就平稳了下来。而凯瑟琳感觉自己像是在看一段电影一般，但是她却能够很好的融入到这个角色当中，她能够体会到这个角色的悲伤和恐惧，而且她还能够分辨出身边的人都是谁，这是一种很奇妙的体验。在1周之后呢，威斯正为凯瑟琳是否能够继续被催眠而发愁。没有想到呢，凯瑟琳居然自己主动找上门来。凯瑟琳欣喜的就跟他说到自己对水的恐惧呢和吞咽的感觉都好了很多，再也没有做噩梦了。他想要进行更多的治疗，而凯瑟琳通过这次的催眠治疗呢，又回到了更遥远的过去。这一次呢，他总算发现了自己与埃及之间的关系了，因为他仿佛看见了自己在埃及的王室当中当过侍女的画面。他当时的工作是专门负责包裹木乃伊的，所以熟知木乃伊的制作工艺和流程。而且他也曾经是一位无名的希腊人。他说他那时候是1536年出生他的父亲呢正是开头所说的爱德华博士，而爱德华呢就是介绍凯瑟琳来找威斯的那位医生。在那个时代，爱德华的名字叫帕修斯，而帕修斯呢就是威斯博士的一个朋友。后来呢，他的红颜知己也就是他现在的男朋友呢，也在他前世的那一幕中出现了。那个时候凯瑟琳她说自己是个男人，两个人在战场上碰面的。凯瑟琳说我在战场上看到了一团火焰在燃烧，我们的人正在打仗相互的残杀，可是我呢并不希望杀意我手里虽然拿着刀子但是我不想上前去。突然之间，凯瑟琳的喉咙里发出了一种急促的喘息之声。她说一名士兵突然从背后掐住了我的脖子，用匕首呢割断了我的喉咙。临死之前呢，我转过头来看见了那个人呢，就是我的男朋友史都华的面孔。他当时的样子虽然与现在大不相同，但是凯瑟琳知道那就是他。而最让威斯感到震惊的是，凯瑟琳在催眠中就说起他每一世走完生命的进程以后呢，就会离体而出，进入了一片光明。接着呢，凯瑟琳就称之为精神导师的声音就会在那片光明之中指引着他。在那片光明之中呢，精神导师还把给他治疗的这个威斯医生的情况而告诉了凯瑟琳。就跟凯瑟琳说，这个威斯医生呢有个儿子患有先天心脏病，说他的儿子呢心脏是因为是反过来生长的，看起来像一个鸡心，但是他的儿子呢有一颗高尚的心灵。为了威斯医生这一家人呢，他付出了巨大的代价，而他儿子的死亡呢使他的双亲得到了报偿。威斯医生的儿子呢是因为心脏疾病而去世的，当时的医疗水平还不高嘛，所以威斯呢听到这些话被惊得目瞪口呆。他说他的确有一个儿子去世了，叫做雅布。那么在他的生命中呢，出生的时候呢就有动脉隔膜受损的现象，而肺静脉呢会把富含有氧气的血液呢送到心脏。那这个结果呢就是错误的，因为他的心脏是颠倒了的。虽然经过了手术呢，可是这个孩子还是在23天之内就死亡了。那威斯医生和他的妻子呢都在这个悲伤中度过了漫长的一段时间，直到他们的第二个孩子出生之后他们的情绪呢才有所恢复。那么这些秘密威斯医生从来没有跟其他人说过，更没有跟凯瑟琳说过，所以他就觉得非常不可思议。之后在不断的催眠当中呢，凯瑟琳还说出了自己的更多的过去，她的身份呢也在不断的变化，她的种族也在不断的变化。她有做过黑人，有做过白人，有做过男人，有做过女人。她的生活不断的在变化之中，时而是欧洲的，时而是美洲的。她上辈子的许多亲人比如说她的妹妹、父母、朋友、情人、威斯医生以及爱德华呢，这些人都在她的前世中经常的露面。但他们扮演的角色呢都不是固定的，要么就是凯瑟琳的老师，要么就是她的爸爸。而她的男朋友史都华呢是最经常出现的那一个人，一会儿呢以敌人的身份，一会儿以战友的身份，一会儿呢以亲戚的身份出现，但是从来都没有在她的前世中当过她的丈夫。那这一次的催眠治疗的过程就延续了好几个月，之后呢，凯瑟琳患上的恐惧症呢也渐渐的消失了。凯瑟琳的经历呢，在众多的转世事件中是独一无二的。
正是因为它不但透露了个人的转世的记忆呢，而且还将转世呢作为一种社会关系来呈现出来。前世关系紧密的人呢，在轮回转世之后啊，也会和上一世的朋友啊保持着同样的关系。那唯一的区别就是恩怨的角色不停的在变化。威斯医生呢，不仅仅是一个旁观者，一个记录者，他在这些转世的过程中呢，也是一个人物。而这次的医疗事件呢，就很特殊。威斯呢，想把这一切都解释清楚。所以凯瑟琳对前世生活的记忆啊，会不会就是基因遗传而造成的？记忆是否可以遗传呢？这也是目前最热的科学研究领域啊。因为以色列的特拉维夫大学啊与美国的普林斯顿大学两个研究组呢，在《细胞》期刊上刊登了这一研究。在报告中呢，他们就发现了一种类似于线虫的东西啊，有记忆被遗传的现象。根据科学家研究呢，线虫主要是以真菌、海藻等微生物为食啊。在接触到有害的细菌之后呢，这些线虫的 DNA 就会发生改变，从而让他们的后代啊对这些病菌呢产生排斥和规避，就像是在告诉他自己的孩子呢，这是一种啊有剧毒的病菌，永远都不要食用。那这样的记忆呢会持续3到4代。不过这一点呢，并不是所有的高等哺乳动物啊都能够做到的。与我们现在所谓的记忆不同，这个基因更多是一种对周围环境做出的反应，就像是你见到蛇就会躲避嘛，见到狼会逃跑一样。所以现在我们说的回忆呢，就是指啊非常私人的回忆，有着丰富细节的经验，有着复杂的情绪，有着同样的反应方式等等。这就像是一个父母啊可以背诵诗歌呢，却不能把诗歌传给孩子嘛。而医学界还有人猜想呢，人体的 DNA 大部分因为是没有启用的嘛，那它或许是不是就是一个庞大的信息库呢？而在这些 DNA 当中，就记忆了一些前世的记忆，被锁在了基因当中呢，并通过基因遗传给了下一代呢。而有些人呢，就是因为不知道嘛，不小心打开了自己的这个基因库，而得到了自己想要的信息，于是就变成了前世的记忆了呢。再给大家讲一个离奇的案例呢，这是泰国的一个案例啊。这个主人公呢是一位叫做超空的和尚。这个超空和尚呢，他从小就能够记起自己的前世。原来他的前世呢，就是他自己这一生的舅舅的转世而来。换句话说，就是他的舅舅做了他自己妹妹的儿子，所以他是舅舅转世而来的。他的舅舅呢叫做奈楞，奈楞呢在家里是一位虔诚的佛教徒啊，很喜欢到寺院里去，很喜欢打坐，而且几度呢他都想要出家。后来这个舅舅因为染了一场大病呢，就快要死了。在临终的时候呢，他就听见自己的家人啊说他的妹妹怀孕了，快生产了。奈楞呢因为跟妹妹之间的关系很好呢，后来就听到这个妹妹的小孩又出世了，生了一个小婴儿。这个小婴儿出生那天呢，他就很想去看一看妹妹刚生下来的这个小婴儿。正在想着的时候呢，他突然叹了一口长气啊，就一命呜呼了。当他断气之后呢，就回忆自己当时的情景啊，他突然就发现自己很有能量，很轻松，能够到处的跑。他就看到很多的亲人围在他的身旁，还在哭泣。他就想跟亲人们说啊，你们不要哭，我现在好得很。结果每个亲人好像都听不到他说的话呀，没有感觉到他的存在，他就觉得很沮丧，怎么这些亲人都不理我了呢？后来他就看到自己的身体在这个病床上啊，亲人哭完之后就把这个身体抬起来送到了火葬场。火化之后呢，他就觉得自己真的失去了自己的身体，无可奈何之后啊，突然他就想到，他妹妹好像刚生了一个小孩嘛，我得去看一看他呀。所以当他这个思想一动的时候，他就发现自己已经到了妹妹的房间里了。所以这种情况就是孔子前面所讲到的游魂啊，又称为中阴身，就是人去世了之后啊，他的灵体离开了身体，那这个灵体的能量很大，它就能够在不同的空间当中很迅速的飘动，所以孔子就把它们称为游魂，老是飘飘荡荡的，也是挺有道理的嘛。他想到哪儿呢，马上就发现自己已经到那个地方了。当他到了自己妹妹的房间之后呢，他就看到了妹妹和刚出生的小孩。他看到那个小孩长得脸蛋非常可爱，他也很喜欢。当他看着的时候啊，突然之间就觉得自己的身体好像陀螺一样被旋转了起来。不一会儿呢，他就不省人事。当他苏醒之后呢，不知道过了多久啊，他就看到很多的亲人正在围着他笑。当他看到这些亲人的时候，他就想要跟大家在打招呼嘛，想要告诉大家我现在没事，我是谁，你们放心。结果他一发出声音的时候，怎么发现自己的声音就变成了婴儿的声音，还说不出话来了。后来呢，才明白啊，原来自己呢已经投胎到了自己妹妹的小孩身上。所以这个事情也很值得我们思考啊。奈楞他为什么会投胎到他妹妹的儿子身上呢？因为啊，他临终的时候最想的就是他妹妹的婴儿出生了，我想要去看看他。而临终时候想什么呢？他就能够见什么。所以很多人就会说啊，人临终时候的愿望呢是最重要的。
所以你看奈勒呢，他之所以又投胎到他妹妹生的这个儿子身上，就表明临终时候那个念呢是很重要的。你临终时候的念什么呢，他就会见什么。当他这个小孩长大以后呢，就开始学说话嘛，家里人就教他说话，就教他喊爸爸妈妈，结果他就冲着他的妈妈呢就叫妹妹，然后这个小孩叫他的外祖母呢叫为妈妈，所以当时家里人非常生气啊，怎么这个小孩的伦理关系都搞不清楚啊？原来这个小孩呢，他还保留有他前世的那种印象。后来慢慢长大了呢，这个小孩又延续了他前世奈勒的那个生活习惯，就很喜欢到寺庙去。结果这一生呢，后来就出家做了和尚。那做了和尚以后呢，就开始把自己的前世的事情都给说了出来。美国的史蒂芬森教授呢，就得知了这个情况之后就到泰国去进行了核实访问，最后就证实他所说的呢都是符合情况的。所以你看他的前世奈勒很喜欢佛学，很喜欢打坐，去寺庙。那他这个习惯呢，就延续到了这一生。那这一生的才华呢，有的能力呢，也不是这一生所累积的。你看，有的人很有才华呢，从小就显露出了他某一方面的才华。那这个人都不是这一世所累积的，是他的前世所培养的，先天就已经有的。所以人心就要平静下来，不要去羡慕别人，更不能去嫉妒别人。人一生呢，如果没有爱心的话，自私自利，总是想着自己不肯帮助别人的话，到他临终的时候呢，那可能就会很悲惨了。当然了，人是否有前世呢？目前科学还没有证实嘛，所以大家呢理性观看。那么好了，故事呢宇哥就讲完了。喜欢我们频道的朋友，欢迎在下方留言与我们互动哦。别忘了订阅关注宇哥与小唐的频道哦，拜拜，拜拜。